DC 宇宙中饰演水行侠一角，而闻名的好莱坞男星杰森·摩莫亚近日在新作品《水行侠：失落王国》首映礼上，以一身粉红色西装亮相红毯。拥有健硕体格以及193公分身高的他，穿上粉色西装，看起来依然man味十足，帅气造型迷倒无数粉丝。事实上，杰森·摩莫亚曾不止一次强调自己喜欢粉红色，不论是荧幕前还是私底下，都多次以粉红色服装现身。他曾在杂志采访中表示，粉红色是一个很美的颜色，而且他对自己的男子气概非常有信心，因此根本不在乎别人对于他穿粉红色服装会有什么看法。从他的社群上也能看见不少粉色穿搭，近期出镜率最高的则是一件粉色短袖 T 恤，穿在他身上竟莫名的可爱，反差魅力圈粉无数。